12000斤的时候喝完了。12000斤就喝完了。12000斤，你2100斤，我1月400斤。一个月400斤。是啊。你是一个月360斤。那还是他的酒量大些呀。他酒量大。因为他一些。你俩谁能喝过谁了？不差上下，一次反正喝10斤以上的营养品。10斤白酒。13斤。你吹牛的话，还能喝13斤？我上长山酒厂去制酒，我带了6个塑料桶，一个塑料桶是50斤，一个大羊盆，买营养品，对，3期喝了了。喝的均不均？叫肠瘾，啥事没有，啥事都没有。嘿嘿，我那人种圆，种粗，给圆上打18度的铁水，那这没压杯底。也没几天，一口气我就打400多杯。我3点钟喝一回，5点钟喝一回，这2回吧。给那边喝一杯，给这边又喝一杯。你说夜里3点？哎，夜间3点。夜里3点不是睡觉的吗？我有时候正好一顿已经别喝了。起来上个厕所才喝一杯。对，那他当然。那你这一说，那你说的是真的。俺亲戚，俺家伙就茶庄。也就是讲，你夜里3点开始喝酒，喝到晚上睡觉。我喝酒不论时候，想喝就喝。一天不喝酒，血管里边直痒痒。这个大爷，你信不信？我知不知我不信？你不信，他大爷不信。他信，菜我不在我菜，我在喝酒。你这喝多少度了？现在55。这又来一杯，这个厉害。这一杯是几两？3两。3两了。你说你现在已经喝3杯了？那边1杯，这边喝2杯，这不3杯吗？酒已经有了马上。下来3点接5点喝那还不错。对酒当歌，人生几何，才华横溢，风度翩翩。你长得也帅，也不轻。11次练佛法，13日当神童，19岁高中毕业，19那年就是1974年5月29号，21岁报考复旦大学政治经济学哲学系。杨母还真不是荣荣碌碌之辈。这个大集上的小饭店接不接地气？没有门头，也没有招牌。这一盆豆腐漂亮，这一盆多少钱？5块钱。这还烧水啊？这烧水也是卖吗？也是卖。多少钱一锅？2块钱一锅。能试水吧？1000了。这大厨在烧水，大家再炼油，马上准备炒酸菜烧肉，下入猪肉。这看着就香啊！大家，你这闻着你想不想吃啊？大家在不停的咽口水啊！大叔又开始切蒜苗了。下一个菜做什么？下一个菜饭了，我就这个菜了。叔，咱这个饭店干多少年了？30来年。这个肉得炖多长时间？7、8分钟。闻着就香啊！你炒那个味儿最好啊。这大叔的味道炒的怎么样？最好了，比一样色炒呀。好吃啊！这是各种调料。这放的是什么？味达梅啊！叔，这个大集上的饭店是不是你这就最出名？这都是出不了名啊！刚才这大哥不是说了吗？你炒的最好吃。这个5块钱就是讲调料也是咱们自己的，就出那个调料跟火，然后给它炒熟，就5块钱加工费。一天能加工20个菜不？加工不少。20个菜能加工是不是？10几个，那就是挣个几十块钱，再加上卖水，一天可能挣个100多块钱。放点盐。大叔啊，像咱这加工的菜，你能不能偷吃一点？哎呀，好偷吃，我这吃命都吃的。都不馋，都吃的。也管就是正大光明的吃是吧？蒜苗下锅，这是醋吗？大哥，这每个季度来到咱这炒菜啊？每个季度来。你在这做生意的？我这卖猪肉。你就是卖猪肉的。好了。哇，这一大盆5个人也吃不完。
成本。老板是提供材料、提供锅、提供筷子、提供盆。端走了，人间烟火气，最富凡人心。